我爸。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！阿桑，我爸没有钱诶。阿桑，别咧讲笑诶，我当作阿桑咧讲笑。阿桑，歹势，歹势，我惊你开袂落去，食这对啦。真正这好食，这我甲你讲，我一个上细汉的吼，我细汉的小朋友，读高中的，一顿加煮十只啊，卖两百。一个人一餐吃两条。全省你都拢会使看卖伊偌多贵重，这一个公共的公道道了。搁五百，搁五百。阿伯仔，这高卖。你是算对啊，算唔对？真了假？我咧看你应该是国小没有毕业哦。太正经，真济话个。一两三四五。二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好，进来。不要紧，不要紧，小姐，这五岁不要紧，你甲问一下，上不要紧，你当场五岁甲问一下啦吼，因为遐底条你看无啊，上好是安尼啦，只大家讲啊清楚，较无要紧，只多让大家做情况，咱无个平平，哦，较袂讲约，大家哦五岁去啊。我买较多。我知影啦，这包搁五百好无？搁五百好无？啊啦，这包搁甲买，等我无，我咧算较俗的。这只三米啦，这我了钱袂了的啦，我五百了。看来你才有哦，我甲你问者，你卖无，我若别人我无卖啦。小姐，我送两尾予你啦，这无甲本钱啦。好啦，啊，送你只三米啦。哦，甲你讲啦，完好啦，这真正袂了就袂了啊。来点菜。买鲑鱼无啊啦，今仔日有比鲑鱼搁较赞的啦，你要食啥？鲈鱼无啊。鲈鱼无啊，今仔日食只乌鸡好无？你要鲈鱼无啊？乌鸡啦，你乌鸡搁只红条啦，只条啊啦。阿桑，你即盘叫我螃蟹食好无？叫我螃蟹歹势，叫我歹势哦吼。来，先食来。这里再拢看一千个，你敢无看到？等下看全部侪。还没订阅，还没按赞，赶快订阅按赞一下。这鱼尾要死我啦！我想问一下啦，但是要甲卖较完尔，卖较完尔，这一包鱼尾我一斤重啦。完全拢无饲啦！你当下烧水甲烫一下，滚花三米做好食，滚蒜蓉豆做好食。你当下啊，甲炒豆油炒韭嘛会使。你甲冻啊甲细地啊，你煮海产皮嘛好食。三百一皮，师傅一皮完全无饲哦。你哦，迄乌白切的吼，三百一皮啊，人切切的滚花三米啦。我甲你讲，两条切起来一盘起来都要80块啦，一包一斤重。一包一斤重啦，这菜价你卖一包卖百三，这两包卖偌济？卖二啊六啦，这三包啊，车底三百，我少一个啦，卖三百。这照本钱卖掉，外口你卖你买无这个介绍啦，这两包三米啦，甲你讲时间无早，收条命啦，三百对哦，真正你若买我买钱哦，这个三米哦，三百。有人要看无？无人要看，啊，无要看行啊，要收掉啊！这三百一杯，我看收上去啊！这盘三百好无？300块，好无？有吃袂完了无？我再问一下，这一包钱啊卖一百？我出来再问一下，来105块，吃袂完了105，吃袂完了105，吃袂完了卖200块，吃袂完了，我最后再问一下，这三百200块钱好无？鱼皮完全无刺，甲煮姜丝汤都好食，200块好无？全部。真的好吃哦，真的好吃哦，这款转不起哦。谢谢啊。我两百块好不？三盒。好啊，下。好了我骑阮家迄台，我倒来，你有看了无？哎呦，真的啊！我这就会使甲我落去啊！你等下骑来啊！我伫中华骑来。你敢骑这台来？唔惊拢去阿妈拄一阵倒去？我今仔倒落去，反正也是我迄阮家的。来，过来，你要食三点菜？过来要食三点菜？105块了钱，105啦，真正啦！恁若下下要加买，我即阵啊上西底啦，拢无咧开玩笑的。恁两个人要点菜无？来，这肉质我先甲收掉啦。肉质无啊，真正无啊。这肉质好食，乌肉质，这
这八百只啊，我少一个人客，真正无啊！你带真好吃，这四尾、五尾、六尾来，这八尾来，这十尾来，这无人袂接受的。我要看什么？帅儿子这一场的开发从八卦山到现在中心市场，我们拍了一年多了，我们还不知道。这个能八吧？这个能八吧？这个能八吧？刚无人来啊！吼，刚无人来啊！刚无人来，来接菜。我来收啊！我唔知你要食啥来，最后我问一下来，一百来。这刘伟高的，刘伟的死啦！你排骨。我当然知道啊，那个是冷冻冷冻肉鱼啊。这两个多少啊？两个多少？咱们问啊，阿妹。西底多少啊？喂喂，我见了多少？两个多少？250。150。我唔知啊，多少啊？哎呀，拍谁哦？因为这真的我不知道了。哦，我看东西，三百一元 ，OK。这拢关键，关键我真正我是大事哦。其实他无讲咧话，他无人看到。如果你百块啊，刚刚喊过了，你拢无人咧看，无人咧听，无人咧参观，这电话，这有一次房啊，加一百。你别看呀，你看你看这多啊，你别装来哦。中来了，我30几斤。小姐，你要想啊，这一百你都袂下，你搁看中来，这已经分钱啊哦。好。全部嘞。全部来，迄30个共赢来。你讲全部哟。全部我包，全部我包。
水看，这无人在出价哦，来水看，水看，我跟你讲，我卖五啊五，卖你五百，本钱五啊五，你敢要信？哦，来，你一盘百三，百七啊，哦，迄百七啊，超过十五只，这台三百二万来，你水看，这来下下只买，下下只买，咱无免叫来，这台台南的三百二万一包无？新鲜鱼，这台台南的三百二万一包无？这台台南的三百二万一包无？就好食鱼丸啊，搁一包，有人来无？小姐啊，你要安那？你要想一下哈，每一箱四只跟十五只一样的价钱，可是就差了一只的价格就有差了。那我觉得他要比价随便他 ，I don't care， 好不好？没有啦。我多我方便啊，我来大细台嘞，七两三百万无同啊，还够我你一个。有人拿龙王的价钱去找中皇，中皇就放着，我给你一锤。你去找个人买，安尼就好啊，全部为了解决啦。我装好你，装好你好不好？姑姑家的东西都被拍进来了。这我跟你讲啦，小姐，阿春在家嘞，这电脑一包给你哦。哦，林的家乡的最棒的，一公斤白鲳折合台币才十块钱，大家赶快去进口哦，加上空运费用，检运费用看一下你们还有没有办法卖一公斤十块钱。安尼嘞，安尼嘞，过来嘞。有啊，冰块哦，冰块倒掉，你也使哦，遐个家下啊。这台咸鱼啊，我问一下，如果无要来收掉啊，我若收掉，你就买袂着啊。实在讲，这咸鱼好吃，肥死咸。这菜市啊，一只差不多一台七十至八十，不哩咸鱼好吃哦，完全袂咸啊。这真正的这个鱼八分，一斤就分。这两块你卖啊，白搭你敢买啊？两块你卖就着啊，就啊百四啊。冰块你先给他啦，冰块先给他啦，卖光百四啦，我卖开玩笑啦，我下下我招一个人客啦，这条大条的大尾搁送伊啦。阿伯讲笑哦，卖讲两百，卖讲百五，一百对。你咸鱼大尾哈，落去蒸做好食，蒸这个配饭做好食，这拢袂死咸啊。来三尾咸鱼，我一百五。来，侬过来。这台湾的小姐，咱袂甲你骗，但是我甲你讲，即摆台湾的咸鱼嘛袂死咸。十块钱左右，那是什么？好吃啊！你甲蒸这个，这条天价鱼，你看这大条的。对啊，你在做电脑啊？这边做电脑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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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你看靠你講笑，哎，好多，跟咱強名，但是我可能快，快讀者，姐哦，嘉玲哦，姐哦，我是王啊，姐啊，我今日才了钱啦，再一百，总互你了钱哦，百五，真正哦，好不？无，啊你，你话去啊，姐啊话去啊，烦恼伊啊啦，伸手掉来来来，来，要鱼皮。鱼皮，啊鱼皮就拄只卖贵啊，三包两百块啊。来来，你提无着，我提予你好无？你爱无？一包六十外块，一包一斤重，无得买啦。你爱我提予你啊，无要收啊，对无？嘉玲，这边收啊，我一斤得两百多，那卖我。我曾经跟过一样大小的，我不要说黑尾鱼哦，黄鳍尾鱼哦，价格一样大小的哦，差了五倍。买鱼皮，你来哦，我提予你啦哦。好啦好啦，搁两百块。一个。什么嘛？一家有百。有啦，那会无吧？有诶，真侪吧？搁来恁那三下，无啊？
真正好啊，这好吃，这拄才花开啊，大条的看好不？啊，无来收条啊，要来收啊。你们搁吃啥？买贵啊！买贵啊！一盘鱿鱼汤的用汤的用炒的啦，这个我跟你讲啦，你若捡，你若会晓吃，我讲这盘炒起来最好吃，煮三杯嘛好吃啦。这真正了钱啊，我桌顶哦会下我一个人客啦，上好了足侪钱也袂了啦。这下再你卖一百块卖四只尔啦，用汤的用炒的，我招一个人客，注意听哦，注意听哦，我招一个人客哦，无要收起哦，一个人客哦，200块钱，我招一个人客来，小姐，200块拢给你啦。好啊，很多啊，很多啊，他做人啊，气死人啊啦！我可是在中港看现场的拍卖价，气死人啊啦！这一位中港现场拍卖价，他们专业的看得出哪一只好，哪一只不好，不好的，真的没什么讲究，我真的飙到不行，气死人啊啦！我曾经看过一只20公斤上下的黄鳍尾，然后。外表有这种，我是新手看不出来差别。然后它一斤，差的一斤才120块，贵的那一只1斤500，1公斤500。啊，是咯，是啊，我200块。你要反了，一直比来比去，直接疯掉比较快。开始就是安尼做好笑啦，一面汤啊，得要家己算啊，规面汤啊，得要家己算啦，真正这包吃了头一个月啦。懒得跟他说那么多了，这封掉比较快。无啊，做一趟就行，无啊，这回。咱过啊，真正咱过啊，咱过啊。四月四号第一位，四月四号礼拜三。当场开会当场，当场杀吗？大杀来扛炸扛炸，我来插你啦！这盘百三要倒闭，一只无十块要倒闭。你咧讲这吼？这戏是最后春娇，我本钱卖你，这无甲本钱还是无够，400块。小姐，这头3斤重，一斤外口爱二啊五，2斤2啊。你还要买较少嘛？无要紧，我提较少哩，但是这绝对分到五四百，全部400元。有，昨天有满足消耗，有报案的，有报。今天我的身份证啊，今天我的身份证，我这边要收现金的啦，好不好？哦，我爱现金的啦，不四百。我你都无来介绍，你都按道理就都买袂。阿姨啊，阿姐有暗情无？迄无啦，迄鱼仔无俗，迄这鱼仔叫赤鳖啦，迄无幼齿，足好食。你们搁食啥？我最后存在尔。这盘最后搁一句啊，无我包顿来送啦，我绝对无卖你。听好，无讲笑的哦。最后搁一句吼，120块，一个。这再你卖卖四只一百，第二句，第三句，这盘120无？来，我甲来。我懒得跟他说那么多。我无讲笑啊，这标志卖了，你安尼搁咧考虑一个单子。好啊。过来要啥？过来要啥？这，阿若无要收啊，真歹势。恁即摆咧等落去，我那不是办法。这下早你卖一只，卖50块银。我先甲你讲者，这大只，来你等者吼，要吃买200。中港第一位通常只会拍卖，不会杀。这叫做车票啊，海鸡母，这要卖，足有利的，外口咧卖足贵的，阿你比较者。车票啊，剩只尔哦，嘛真正无安尼。我是吃本地啦，我怕你卖这只生意话啦，到哪里卖安尼？哎，先卖先赢啦，无啰嗦啦，这生意话哦，100。这个有很多次吗？这个没有吃，非常好吃，蒜凉的，高级的鱼，不开玩笑。这只，你若买着50元钱，车票啦，100块。小姐，我加一盘好不？我搁甲你摇开咧，我无甲你讲笑吼。有咩才有哦？1盘100，第二盘甲你算180对。这卖互相帮着。你要来，阿你这个我甲你收80就对啊。阿你要一个两个，阿你这
这个你的哦，阿姐。来给我来，你给我来，那一七，你把上一七得了。好啊，安尼嘞，你在等啥？我去宜兰的东海看到最大的一只，碰到一只400多公斤。不要，那个鱼怎么煮都好吃。你听我讲哦，少年阿弟，你想要那猪肉嘛？我跟你讲，清蒸的很好吃，因嘛纯白色，这叫做赤皮啦。啊，你要干煎的可以，要煮汤嘛最好吃啊。看你想要那猪肉，都可以晒。你无吃啦。这要收啊，这料子袂了啊，无事哦，100块。我都不是怪卖恁，恁都拢甲咱店的比啊，买袂落去啊！我哪法度？这一只卖200块啊，这盘鱼啊，全部拢给你800块啦。这一只乌鸡鸡活动，这算咩话？什么鱼？这叫做乌鸡，这外口一只超过2.5，是八斤活动。哦，你看一下，这无啊，这无啊。我少一个人去啦吼，300好不好？好啊，安尼好啊，来。无啊，安尼讲咩啥？无啊，慢慢等啊，先请你唔走，我是要来走。你走，个人有个人的价格嘛，没有说我们统一价格，他们卖的爽就好，我们不会介入。我要做啊。哎，红衣机5万。再点半哦，大家准备快吃午餐了。